第四十三题，已知甲、乙两物体的质量分别为2公斤及3公斤，将两物体叠在一起置于光滑水平面上，是以 F 的水平力，整体的加速度为 a，如右图所示。取下甲物体后，若仍要使乙物体的加速度为 a，则水平力的大小为何？那我们先假设我们的水平力的大小是 x，我们看到我们的公式，施力产生加速度 F 等于 ma。那如果我的加速度要一样的话，就表示我的外力要跟我的质量成正比。那么我们原来施力是 F，后来施力是 x，那我要跟我的质量成正比。一开始是甲跟乙叠在一起，质量是2加3，后来只有我们的乙，那质量只有3，所以 F 比上 x 就是5比上3，也就是 5x 就等于 3F。x 就等于1/5，所以呢，我们算出来我们的水平的大小呢是要1/5。第四十三题问我们说，则水平力的大小为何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5/3F。